你也在找时间自由、赚的又多的工作吗？那就快加入智乐家冷气清洗技师的行列吧！Go go， 技师，当初你为什么想要担任我们智乐家的冷气清洗技师呢？开始单纯想学一技之长，收入不错，工作自由度高。自己有想要增加额外的收入，是有朋友介绍进来，就是想说试看看这样子。觉得冷气这行业蛮特别的，做完觉得冷气这行业蛮有前景的。但旺季的收入大概会是多少呢？以旺季来讲，我是大概会超过10万，淡季的话会落在跟一般的上班族差不多。我是兼职的状况，一天大概可以赚3到4千左右。旺季的话会落在8万左右，很努力的话达到年薪不是梦。一天大概要工作多久？换算成冷气的话，大概有几台呢？因为我有小孩要顾，所以我大概从9点做到晚上6点。如果一天都满的话，大概是7台左右。我是大概半年前开始上线服务，8小时可以洗3台左右。大概旺季的话，大概在5台左右或以上。公司有没有提供什么样的训练或者是教学资源给你呢？对于没有经验的人，公司会提供完善的培训，培训后会有考核，通过考核会有技师服务证照。再来就是会有资深的讲师师傅带我们一起出去工作，然后它也有一些进阶的课程，比如像药引式啊，或是滚筒解机之类。这些去外面学习的话，课程都蛮贵的。有什么样特质的人适合担任技师呢？责任感很重要，还有要喜欢学习，因为冷气的技术一直不断的在进步，所以自己的技术也要不断的跟上。不要太过内向，那还有细心、耐心，重点还要耐热。对于刚入行的技师，你有没有什么建议要给他们呢？大家不外乎就是想要赚钱。那智乐家这边其实提供了蛮稳定的客源。那对于刚入行的新人来讲，其实客源就是最重要的，才会有收入。慢慢的照着公司的步骤走，是会越来越好。如果你想挑战这份工作，为自己增加收入，那智乐家技师是你最好的选择。想加入我们，表单填写下去就对了。